这个就是函数，函数里面就是这一个跟这一个，这个上个礼拜讲过了哦。那聚集的话就自己录制哦，然后 VBA 的话就是有输出公式，有没有？然后有输出结果，这个可能比较困难一些些啦。那另外有一点就是程式不要写错了哦。其实我之前也想过说，要不要我们用那个上机测上机考试的啦。不过上机考试我发现哦，难度会非常高，因为很多同学一上机马上就很容易就写错程式了。 对吧？然后很容易就卡住了，所以我是希望说，透过哈、哦、那个报告的形式，你自己去找个你比较有兴趣的题目，啊、哦，可以做延伸。然后呢，你最后那个500字心得不是只是500字，500字我觉得还太小看各位了吧？哦，其实主要最少500个字啦，哦，你如果想要写，之前有同学写的不止500字吧，写了好几千个字哦，把那个。 其中报告当成写一篇论文来做，当然也他表示他很认真哈、哦，当然你可以量力而为 ，OK， 那你可以告诉我说你为什么要选那个题目啊？比如说像住宅窃，像有同学是做自行车窃盗案件，那你可以到那个台北市开放资料上面打什么自行车窃盗，它就会出现自行车窃盗案件的相关资料，那你也可以拿来做什么一样的动作，第一个。 哦，所以我这样要看到其中报告是函数聚集 VBA， 那其实里面的程式哈、哦，还有函数可以拿来套用了，只是说呢，哎，我要看到至少要这三个。另外的话，后面就是枢纽分析图跟枢纽分析表，啊、比如说区，啊、我希望看到像这个原型图。那刚好同学问说哈、哦，如果你其中报告是不是一定要原型图？不一定啦，你要针对你要表达的选择比较。 正确的那个什么，那个图表，比如说原型图比较，适合的就是说，你要呈现出来就是那个数量到底100%里面哪个占比最高的话，那你就用什么用原型图嘛，对不对哈？那如果你要显示的是希望说呢，它的数量高低的话，像哪10条道路嘛，10条道路，哎，我想要知道哪一个数量最高，而且有没有高很多。 那你可以看到，如果你用原型图来表示前10条，好像似乎不太恰当，反而用那个直条图就会一目了然。哎，有没有中山北路哈、哦，跟其他地方的那个窃盗案件相对的增多很多哎，有没有？那另外的话时段，哪个时段的窃盗案件最多？你会发现哦，有没有？哎，前面的都很高，10点到12点哦，然后12点到14点，有没有？哎，这是窃盗案件发生的高峰期。 哎，就马上看出来。另外的话呢，还有什么区跟时间，像刚刚这个啦，不过因为资料太多了，你可以把它放在右边，甚至你可以另外再独立出一个工作表也没关系哦。那也就是说，你们将来哈、哦，我是希望你看到的就是这4个东西啊、哦，1、2、3、4，这个4的话实际上就2个啦，一个枢纽分析表，一个枢纽分析图，哦，把它做个变化，那就是你们的那个其中报告的部分。 哦，然后我再把那个其中报告，我又把它抛在那个你们这个 Moodle 上面的哦，所以 Moodle 上面其实也有一个大概的说明，所以缴交类似于范例，就是刚刚讲这个台北市的住宅窃盗点位的资讯哦。不过你们可能要找资料的时候，可能要特别注意一下，因为在开放资料提供的那个格式里面哈、哦，可能最好的还是 CSV 啦。 有没有像我们之前抓的，他给的是 CSV， 那我们直接可以下载。可是如果其他格式哦，可能你要转档啊。可是因为你们有些同学对转档不太在行，那怎么？那你就可能要找一下哈、哦。那再来的话，底下这个，并且呢，把那个设计的过程跟心得哈、哦、撰写在 Word 里面，所以你可能要缴交2个档案，一个是 Excel。 哦，一个是 Word， 那 Word 的话，你里面大概就稍微说明一下，哎，你为什么要选这个题目？啊、哦，因为你比如说你像自行车窃盗好了，啊、哦，因为你的脚踏车很常被偷 ，OK， 所以你想知道呢停在哪里最容易失窃 ，OK 哈、哦，知不知道啊？之前有同学是骑摩托车了哦 ，OK， 然后他就找那个机车窃盗。 所以哦，这个资料找的方法就开放资料，我前面讲过，台北市资料大这个 Google 找开放资料，那你如果找台北市资料大平台，当然不一定是台北市，那、啊、你可以在上面找什么？比如说刚刚讲住宅窃盗嘛，那这边有没有自行车啊？其实应该有，印象中好像有。
自行车。有没有？哎，这边哎，街头窃盗，注意啊，在这里有没有自行车窃盗？然后呢，你们可以看一下哦，那个格式的话，建议是 CSV 资料格式，有没有？最好是 CSV， 那你可以把这个 CSV 的资料把它点下去，然后就出现了啊，一样嘛，这边为了下载，你就怎么样呢？把它直接下载，哎，就下来了，自行车窃盗，哎，就出来了，你可以把它开起来。那很多地方都一样了，不过我感觉这个难度好像太稍微低了一点点，哦，我是建议你可以找一些我们，也许跟我们找的资料那个类型差异有那么一点点不太一样，哦，可以试着去找找看嘛，哈，哦。然后大致上是这样子，就把它稍微做个修改。好 ，OK。然后缴交的日期的话，哈，期限哈，就是下，本来是想，本来是下个礼拜，下下什么？下礼拜不行。下礼拜不行，所以我已经改了，下下礼拜，下下礼拜应该可以吧？两个礼拜吧，哈。OK， 好，那就是两个礼拜的时间，然后尽可能的熟悉我们，其实也是。把我们一直到其中以前的那些所学的哈，把它总结，做出一个比较灵活的一个报告。好，那请各位回去哈，哎，再试试看吧。那后面的课程难度又更高了，所以啊，如果你前面的东西没有学好，我建议你可以花一点时间。啊，如果你觉得我们刚刚讲的东西哈有点难度，不太熟悉，我现在强烈建议你可以把这个好好的学会。哦，对于你未来在做，哦，任何的那个资料统计分析上面，一定会有相当大的帮助的哈，哦。OK， 来，画面再还给各位哈，哦，来试一下。嗯，下个礼拜缴交这个期中报告。OK， 哦，那如果有问题的话，当然也可以提出来了哈，哦，因为这个当然会有蛮多的啊需要克服的技术上的问题。OK，哦，不过如果你都可以克服的话，那相对哈，哦，以后我想你要做这些资料统计分析就会，哎，非常的简单，哦，啊，另外的话呢哈，哦，因为为了让各位哈，哦，这个下下礼拜能够顺利的把这个报告给缴交出来哈，哦，所以呢，下一个星期哦，下个礼拜我们就就是不用上课，哦。下礼拜不用上课，但是呢，请各位哈，哦，自行到那个论坛上面有之前的影片哈，哦，啊，请你把那个影片的部分哦，哎，再做一个复习哦，就是前面的影片啊，因为我们现在学校推16+2了哦，就是说有两周是可以希望你是在线上做学习的。另外的话呢哈，哦，我还要在论坛上面放了上个学期的上课内容。哦，上面的话呢也有那个期中之后哈，哦，我们要讲有关那个网络爬虫的相关的这个范例说明，所以哦，如果你进度比较快的同学哈，哦，下礼拜也许可以先看一下有关如何从网络上面哈，哦，抓取资料啊，哦，的这个部分，就网络爬虫的部分。哦，那我们后面的话是希望说哈，哦，可以再延伸利用那个 VBA 怎么样快速的，第一个哈，哦，就不用手动去抓资料，自动的抓资料，就网络爬虫。第二的话呢，可以不需要手动绘制图表，可以自动绘制图表。也因为像我们刚刚枢纽分析表跟枢纽分析图都是用人工的嘛，哈，哦。那如果说我今天不要用人工的，我希望快速的，一下子我可以自动帮我把那个这个图跟表哈，哦，自动做出来，哦，那这个就是我们在其中。这个之后哈，我们要讲的这个重点，所以回去的话，请各位就是记得把那个前面，假设你对 VBA 不太熟悉的话，再花一点时间吧，哈，因为后面的部分会更难哦，先跟各位预告一下哦，哈，那后面的话我可能程式就不会写那么慢了 ，OK， 我可能会写的第一个动作会快一点的，第二个的话呢，程式会越来越多哦，所以。各位要点心理准备吧，哈 ，OK。剩下时间的话，给各位哈，把那个今天的这个作业完成，啊，就是这个啊，台北市，啊，就是多那个 VBA 跟枢纽分析表跟枢纽分析图，哈。